双十一，双十一，谁还记得他是光棍节？明明就是单身狗的节日，还得看他们秀恩爱吃狗粮，还披着使唤性给我们韭菜呢。行了，我就不过双十一，光棍节我都不过。真正的光棍从不过节，真正的单身早已妥协。一杯红酒配电影，在周末晚上关上了手机，舒服窝在沙发里。